把洗衣机放进浴室，来安排。我们先来看一个案例吧，这是原始户型浴室啊，在这个位置上方呢有一个飘窗，不过这个飘窗是可以拆掉的啊，就拆完以后纵向距离啊有3米，还是比较多的。这个浴室的门外面是一个开发商预留的过道的一个衣橱，那屋主呢是希望把洗衣机，准确说是洗烘套装吧，放进浴室里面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改造后的方案，原过道衣橱做到洗漱台，浴室里面呢就这样一溜过去，洗烘套装、入色区、更衣护肤区、淋浴区。我们来重点关注一下尺寸啊，每一个功能区的尺寸都还是非常的宽敞的，例如这个入色区还有淋浴区啊，都接近1米的尺寸。我记得最早的100方案是洗衣机和马桶的位置是互换的，为什么改成这个样子了呢？而且主要是洗烘放在那个位置，我觉得上厕所前有点自然光。哦，入厕体验是吧？我懂的。好，简单来说吧，就是把洗漱台外置，那浴室里面原有的洗漱台空间呢，让给洗衣机啊，这个是通过户型改造的方式来实现这个把洗衣机放进浴室的。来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个布局，这个很常见吧？洗衣机和洗漱台呢是放在一起的，那洗漱台的深度啊，通常就只有500左右，而洗衣机是要厚一些的啊，就大概570，即使是超薄款的也是在500以上。那放在这个地面上落地之后呢，不可能完全贴墙的，还要再多个几公分。那这一种类型的洗漱台就一定是需要定制的啊，深度通常是在600毫米，不然洗衣机啊就会突出很多。来，水电定位图给大家看一下啊，都是留在洗漱台的下方的。这一个长条形浴室的长度啊，也是在3米以上的。好，问题来了，有的屋主就要问了，我家这个宽度啊，我家这个长条形浴室的长度没有这么长，没有3米啊，只有1.8米，哦，1.8米也缩小了啊，只有大概2米多是吧？那你这个布局的最小尺寸是多少呢？啊，这个最小尺寸吧，没有一个具体的标准啊，我就给一个我自己的啊，跟大家说一下：600的洗漱台，600的洗衣机，800的入厕区，800的淋浴区，一共啊就是2.8米的完成尺寸啊，再把两边的砖给算上吧，毛坯尺寸应该在2.84米啊，这个样子。如果你没有这个尺寸，但是吧，你还是想把这个洗衣机放进去，怎么办呢？咱们还有别的方式啊，可以把洗衣机和洗漱台合并，就是把这个高度呢可能要到1米出头的样子啊，就台下盆台面就在1米出头，台上盆就是台盆的上沿在1米出头。你可以啊在家里找一下有没有1米出头这样的台面啊，去感受一下这个高度合不合适。玄关吧，玄关鞋柜的高度如果有台面的话啊，就差不多应该是在1米出头的样子。如果你的身高和我一样有1.8米，肯定是适合的啊，就不用试了。另一种方式啊，就是去占用部分淋浴区的空间啊，例如咱们马桶直接移进去和这个淋浴合并是吧？或是洗衣机放在角落里面，淋浴区缩小，代价就是如果是淋浴房，那大概率啊就是会卡窗户的。那我刚才说的这几种牺牲比较大的方式，也适用于我接下来要说的正方形的浴室。正方形浴室，哎呦，想到脑壳就疼啊！正方形浴室，一个1.8米乘以1.8米的小正方形浴室，除了洗衣机和洗漱台合并啊，你就别无他法了。但如果说，这个有一边呢稍微长一点，比如说有一边它可以到个2.1米这样一个样子，那么，咱们就可以这样布局，门放在中间。那一边呢做一个半嵌式的洗漱台，另一边呢放洗衣机啊，或是洗烘套装。这个门呢最好要用外挂移门、口袋门、3/7折叠门，外开门也可以，就尽量不要占里面的空间。好，这个时候就有的屋主要提问了，他家也是个正方形浴室，但这个门吧，它不是从长边进的啊，它是从短边进的啊，这一种就是最让人恼火的。来，给你一个方案，咱们在门的另一边，就这一长条的位置，咱们必须要塞下3个功能，就是洗漱台、洗衣机、淋浴啊，必须塞下这3个功能。然后马桶呢就放门的对面啊，就是这样子。这个时候啊，就有细心的屋主要问了，你这个正方形浴室里面怎么都没有管道和窗户啊？因为啊，如果把管道和窗户加上，还要讲得非常全面的话，我的脑袋就会爆炸，知道吧？它就会嘣。不好笑是吧？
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有设计需求的屋主可以去到个人空间的小店咨询购买，目前全国大部分城市都是可以提供2房的。好，那咱们下期再见。